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中正大学的冯玉文。今天我要讲的是 The Elder and Society 老人与社会。根据联合国世界卫生组织定义，65岁以上国民者称之为老年人口。一国老年人口超越7%，称为高龄化社会；超越14%，称为高龄社会；超过20%，称为超高龄社会。而根据国民健康局统计，台湾呢在1993年即达到了高龄化社会，到了2017年迈入高龄社会，更预估到了2026年我们将迈入超高龄社会。而高龄社会呢会对我们社会带来什么样的影响？相信大家都不陌生。第一个，我们会造成的是国家财政负担加重。根据日本的资料统计，他们在1995年，每一年支付养老金的生产毛额为6.6%，预估到了2026年来到了13.4%，约是之前的2倍，并且容易造成经济成长的下滑。高龄化人口代表的是生产力与劳动力的下降，容易造成经济的衰退倒退。第三个就是家庭结构的窄化跟代间生长。高龄化社会产生的问题，高龄化社会的原因来自于高龄化与少子化。那在两者交互作用下呢，造成的是家庭中的旁支减少。那每一代的人口的年龄都变长，很容易造成的是一家4口同堂的状况，也容易造成是家庭的结构改变。那这些问题，基本上报章杂志、电视全部都有，可是你我通常都没有什么感觉。我们还是年轻人，我们没什么感觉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的父亲告诉我，他觉得他开始老了，我才意识到，哦，对，人都会老。那我们这个社会对老人做了些什么呢？我们这个社会强调的是青春无敌与速食文化。我们认为青春，我们什么事情都可以做到。青春，所以我们强调快很准，我们强调的是效率。所以呢，我们认为老年人老古板，我们认为老年人跟不上进步。但是其实变老有它的不好，变老有它的不方便。变老第一个会发生的事情就是视力变差、反应力变差、行动不便、皱纹变多，而且病痛变多，而且对于变化跟适应能力都变差了。天啊，变老听起来好沉重啊！由杰瑞·达尔文博士提出的《昨日事件》里面，他提到一个新的观念，他提到了要向我们现代社会应该向传统部落去学习，学习什么呢？学习他们的观念，在他们的部落里面，新几内亚的部落，他们并不会抛弃老人，他们会照顾老人，并且老人呢扮演了社会中对于生产力有影响的角色。他们会照顾生子女，让子女到外面去打猎，去生产食物。他们在部落里面担任的是工具跟武器的制造者，并且呢，他们常常担任是领导者的角色。更甚者，他们其实是传统部落里面的一个资讯宝库。我们的政府呢，目前提出对高龄化的解决方案里面有长照计划、老人年金跟奖励生育。长照计划主要探讨的是长照与照护的部分，而老人年金呢，主要的话是焦点是放在于就是处理老人的退休金。那这些计划都很棒，都很不错，但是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第一个，我们长照计划是由卫福部来统合与管辖，我们的老人年金呢，其实是由劳动部来发放，而我们各地区的老人福利制度其实也长得不太一样。我们各地区老人福利制度是由各地方政府去制定的管辖。突然发现一件事情，一个老人可以被3个地方去管，一个老人其实他好像接触的人有点多哦，对他来讲是不是有点不太方便呢？其实一个老人他会关心的是，当我老了之后，我行动不便，我需不需要有代步的工具？有没有人可以来照顾我？那我要到哪里接受医疗照顾比较方便呢？还有的话，如果今天我想吃东西，老人家应该要去哪里获得这样的资讯与资源？所以我提出了一个解决方法，叫老人部。其实台湾的资源跟资讯都非常的松散。其实我们台湾现在为何资源整合平台会如此的蓬勃发展？因为我们的老人
因为我们的资讯都非常的多，非常的松散，所以我们必须要逐渐去查证。那我提出的计划老人部里面，我希望可以达到以下的几个效果。我希望提出老人部，它可以加强的重点在于社区组织，而通过社区组织下面的话，我希望提供的是医疗养护的驻点，并且呢，可以提供的是跟地方学校以及团体的合作。那在团体合作上面的话，可以深入学校，达到是服务学习的效果，并且有高中生可以去跟老人做关怀互动。接下来也可以训练老人成为志工，他们是非常好的医疗或者是照顾的人员。其实老年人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的失去活力以及失去健康，而且不仅如此，在社区组织里面，我们更可以整合现在的社区大学，达到更好的效用。而这些资源其实都可以统整在一个社区里面，就可以达到一个完成。那不仅如此，我还希望老人部的话，可以去统合一个联合活动。那在这个联合活动的话，我们可以去举办的是艺术文化节、联合运动会，还有比如像是老农市集等等。这些活动其实现在都是举办给年轻人的，但是老人何尝不能做这些活动呢？我们常常会觉得说，老年人因为他们行动不方便，他们反应力不足，所以他们常常不能做我们很多的做的事情，但其实事实不然。而且接下来我们在老人部上面，我想要规划的是由企业来做认养，并且提供社区一个长青时期的机会，由提高政府在高龄化的一个政策的制定，然后由政府去鼓励企业去做企业认养。有人会怀疑这样子真的有用吗？而且这样子其实很多人都在做嘞，那你提出来干什么啊？但对，我知道很多都在做了，可是重点是你做的时候，我们各地方地区其实没有统合起来。我们像是这次有机会来到了彰化县分园乡的一个竹林社区。那在竹林社区里面，他们强调的是人跟人的结合。那老年人愿意在社区里面教导孩子们如何去制作竹篮、竹篓，以及像是羹仔粿、竹子果等等的一些我们传统社会中会有的饮食与记忆，让这些年轻人有机会可以回乡下，可以有机会可以去学到这些失落的记忆。这对于年轻人来说是一个很可贵的机会，因为他们终于觉得老年人好像有点用。但是不只是如此，其实老年人可以发挥的是更多的。老年人他们那一天，他们就是上表演，然后我就一直在想，表演老年人可以表演什么？我没想到他们居然在我前面唱歌跳舞。他们每天会结合在一起，然后一起做一些活动，然后他们会去上课，然后可以达到社区大学的部分，并且呢，在各个社区里面，他们会有自己社区的特色发展。那延续这样子的东西，我想我们可以更深化各地的老人的资源的整合，然后可以去统整，让我们的社会可以知道哪些地方的人在做些什么事情，而不是南部人担心北部的福利制度很好，所以要去搬到北部来做生活。其实不必的，这样我们强化各个小单位的老人福利制度，各个小单位的老人资源，其实我们可以达到一个更好的统合效果。其实在我们生活中，我们除了提升老人的生活品质，我们更应该提升他们的社会价值。不知道大家有多久没有回家去看看自己的阿公阿嬷，跟他们聊聊天、讲讲话？其实呢，人要生活是要跟人互动的，人是彼此需要的，这才造就了我们的价值。而我想，老其实也没那么可怕，况且。我相信上面的图片大家已经认识，有 Michael Jackson， 有披头士，有 Cyndi Lauper， 有 Air Supply， 有 Queen， 有 Elvis Presley。这些呢，你说他们老了吗？我相信他们的歌到现在一定还有人在听。他们是1970年代到1980、1960年代的歌手。那他们这些东西是老了吗？不，我想不是的。我想他们这些呢是经典。我相信。经典永远不会退流行 ，Classic never dies。而我们的老人也是经典，加油，一老如有一宝。谢谢你们的聆听，我演讲到此结束。